新兴国际。自从乌克兰新总统泽连斯基上台之后的一段时间里，美俄两国对泽连斯基的态度可谓是冰火两重天。在泽连斯基还没有正式宣布胜选之前，美国就已经迫不及待地发来贺电，甚至在日前对泽连斯基发出的访美邀请。相比于美国急于巴结这位新总统的积极态度，俄罗斯对泽连斯基的反应可谓非常冷淡，让希望俄乌关系会因为泽连斯基的上台而获得改善的人捏了一把汗。然而，日前俄副外长有关只要乌克兰愿意，俄罗斯准备启动与乌克兰的谈判的一番表态，并且对泽连斯基上台之后的一系列自相矛盾的对俄言论表示理解。这无疑让外界看到了俄乌关系的也改善的希望。与此同时，泽连斯基也用实际行动迎合俄罗斯所释放出来的善意。据环球网最新报道称，乌克兰海军5日表示，一艘俄罗斯商船当天因为受暴风天气影响偏离航线，驶入乌克兰海域。由于该船侵犯乌克兰国界，并关闭了船舶自动识别系统，乌方有正当理由将其扣留，但乌克兰海军最终经过询问之后，放行这艘俄罗斯货船。很显然，目前俄罗斯方面还扣押住去年因为刻赤海峡冲突事件而被扣的乌克兰船只和人员。此次俄罗斯货船误入乌克兰领海，并未按照国际航行规则开启船舶自动识别系统，这对于乌克兰而言，无疑就是一个绝好的机会。乌海军完全可以将这艘俄罗斯货船进行扣押，以作为要求俄方释放去年被扣的乌克兰船员的谈判筹码。然而，泽连斯基选择放弃了这次可以向俄罗斯施压的机会。这显然与日前俄罗斯主动开启与乌克兰谈判大门有着很大的联络。毕竟，泽连斯基此次如果扣押这艘侵犯国界的俄罗斯货船，结果非但不大可能会迫使俄罗斯释放被扣的船员，反而会因为俄乌紧张局势的再度加剧，而导致刚刚开启的谈判大门又被关闭了。很显然，泽连斯基正在用实际行动向俄罗斯释放善意，为未来俄乌举行谈判创造一个良好的氛围。尽管日前泽连斯基宣称乌克兰加入北约和欧盟的政策不会改变，其继续继承波罗申科外交路线，倒向西方的意图非常明显，但这并不意味着乌克兰就会因此而进一步恶化与俄罗斯的关系。更何况，泽连斯基在上台后首次出访的目的，并非是刚刚发出访问邀请的美国，而是选择目前与美国关系不断恶化的欧盟。其真正的目的，显然并非为了寻求欧盟以对抗俄罗斯，而是想借助欧盟的力量，以平衡美国在乌克兰的影响力。毕竟，美国这些年来给予乌克兰的并非是所谓的民主繁荣，而是贫穷、动荡，甚至无休止的杀戮。尽管作为喜剧演员的泽连斯基虽然缺乏从政经验，但对于美国的真实嘴脸还是能够看得清楚的。尤其是在日前前总统波罗申科与美国负责欧洲事务的官员进行密谈之后，随后就有人在总统官方网站释出让总统下台的请愿书，并且在极短的时间里就获得数万个签名。这背后显然与美国和波罗申科脱不了干系。因此，从泽连斯基此次没有接受美国的邀请进行访问的情况来看，说明他已经对美国怀有极强的戒心了。泽连斯基此次拒绝美国的访问邀请，转而访问欧盟，显然是为了避免过度刺激俄罗斯的明智之举。更重要的是，目前
泽连斯基为了竞选需要而临时拼凑的人民公仆党，不但还不具备对抗其他政党的能力，甚至在乌克兰议会没有任何的席位。因此，泽连斯基显然就是试图通过对欧盟的访问，寻求欧盟对国内保守势力施加压力，以确保他罢免前总统波罗申科在政府内阁中所留下的老班底，以及解散国会、重新进行议会选举等改革措施的顺利进行。此外，鉴于欧盟为了对抗特朗普政府极端保护主义的需要，目前包括法德等主要国家在内的欧盟正在通过伊核协议以及能源等问题上的合作，积极寻求与俄罗斯改善关系。因此，泽连斯基此次对欧盟的访问，非但不会导致俄乌关系继续恶化，反而更有助于他改善与俄罗斯的关系。由此可见，在俄罗斯方面向乌克兰新政府开启谈判大门之后，泽连斯基不但拒绝美国的访问邀请，而且还将被认定为侵犯乌克兰领海主权的俄货船放行，显然就是在用实际行动作为对俄罗斯谈判善意的积极回应。毕竟，目前在国内面临诸多大麻烦的泽连斯基，需要履行自己在竞选期间的承诺，通过有效改善与俄罗斯的关系，带领乌克兰走出波罗申科所留下的困境，以此来重新获得民众的支援，巩固自己的政治地位。